大火煮开转小火慢炖2个小时。下面来把生姜切成小块，大蒜也切成小块，全部切好装入盘中备用。再来准备一些青红椒，全部切成圈，切好装入碗中备用。准备1根大葱，切成小段备用。炖好的羊肉把甘蔗和香料全部夹出，然后捞出来备用。这个汤也放一边，等下备用。锅热，下入油滑锅，